今年2022年是我从事滑雪项目空中技巧的第20年了，真的是我20年了，其实也没有真的没有休息过，我可以说是真的是这个项目的劳模了。然后呢，我也特别特别的感谢家人，因为真的是他们无条件的全力去支持我，所以我现在想说的就是说，姥姥、爸爸妈妈，你们辛苦了。然后我希望，感谢你们这么多年体育生涯对我的支持。然后我希望就是说，比完赛之后能回家吃顿饺子，我妈包的饺子。